Hello， 大家好，今天的这期视频呢是和豌豆公主合作的一期开箱视频。对，没有错，他们终于找我了。因为我在网上海淘的时候，我都是在国外的网站上，因为我从来没有在国内的 App 海淘 App 上面买过东西。因为我要跟大家分享这个 App， 所以我就会事先做一些功课。然后我觉得它做的比较好的就是它的那个很多品牌都是独家代理或者是直接商家供货的，然后上面还会有品牌授权书，就是你直接点进去看到那授权书就会很安心。而且它有很多独家的品牌是淘宝上是找不太到，然后它代购也会带的比较少的那种。豌豆公主它整个的 app 里面的商品特别多嘛，所以它就会分广州保税仓跟日本直邮。然后这次我买了差不多1000块钱的东西，然后是分广州仓跟日本直邮的，所以它到的时间不一样，但是相对来说都会比较快。然后广州仓的发货到海南的话，大概只要3到4天，从下单到我手上是大概3到4天这样子，还是很快的。然后日本直邮的这一大箱呢，就是从下单到我家的话，好像要5到7天，而且它这个 app 里面的优惠力度还蛮大的。然后它的箱子很贴心的是，它还有这个可以切快递的这个东西，这个很贴心。我现在开小了吧，然后这次我买了很多吃的跟一些日用品，因为这2箱是分开到的，所以我都有点忘记我买了什么了。好，现在这个是广州仓的，然后会有一个我的产品目录，然后还有一些它的那种品牌介绍。咦，哎，它包装很好哎，它是这样子的哎，就一支唇釉就这样塞在这种，哇，哎呦！然后这是我买的一支 CanMac 的唇蜜，非常平价的那个，然后它这上面卖的也很便宜。然后我买的这个是04号，是一个非常鲜艳的苹果色吧，试一下。就那种很日系、很果冻的那种感觉，就想说等到以后可以录一些日系妆的时候用到，所以我就买了这一支。然后第2件是这个牙膏，然后我没有用过，但是我看上面的销量很高，而且很便宜嘛，我想说就买回来试一下吧。然后这个是一支沐浴露，对，我买了它，它包装包得很严实哎，就是这样子。买了这一支沐浴露是精油的，然后我也是看销量很高，哇，好香哦！然后我还买了，对，在豌豆公主买东西怎么能不买卡乐 B 麦片呢？这个应该是人人必买吧，这个麦片。虽然我没有吃过，但是大家都说真的很好吃，而且它还有一个巧克力味的。然后我买这个单件是65，然后它的2件装的单价就变成59，就很便宜。因为我买东西很喜欢比价格，然后我是在那个天猫上看的。天猫上的话，单件的话差不多是69，但是它2件装是1292袋，那还是它比较划算。然后第5件是这个狮王的便携去污笔，然后当时我是去日本的时候非常想买，但是我没有买到，也没有找到。然后这个就是听说很方便，就是可以沾上酱油什么的，就很快速的可以吸掉它，就它适合带出门用这样子。然后广州仓就没啦，现在看一下日本直邮的。然后这个是我买的一个薯片，是那种芝士味的，因为我很喜欢吃原味的薯片，我不喜欢吃那种味道太浓的，我喜欢那种原味或者是芝士的土豆片。看上去有没有很诱人，满满的芝士？然后又是一包薯片，这个好像也很有名，这个是盐味的，对，我很喜欢吃，就是非常淡的口味的薯片。然后就是泡面，对，没有错，我这次买了2个牌子的泡面，然后泡面是长这样，然后我买了2盒，想说买回来试一下，因为我很喜欢去试不同口味的泡面，人就是这么发胖的。然后这个小小的是 Kate 的新出的这个5色眼影，就他们最近的眼影真的自从骨干以后就做得非常非常好，就是一定要买一下。然后我是看沙乙推荐的这个小泡面，说里面好像有一大块油豆腐，好像很好吃的样子。对，这个我就买了1盒。然后这个是 Obis 的这个维生素的糖，是补充唯一的，因为我现在比较少吃水果，然后我就怕我的维生素就是跟不上，所以我就先买这个柠檬味的补充唯一的来试一下。然后这个是一个洗发水，它洗护类的产品都包得好结实哦。褪去你的外衣，这个是资生堂 Swatch 的白春洗发水，应该是这么念吧。然后我之前是有用过它的红色红春还是紫春，我不记得了，反正这个很好用，而且我买的这个是损伤修护的，挺好闻的，淡淡的香味。然后这个我买了三得利的阿萨姆奶茶，就是很有名的那个啊，就说它透明的，但是又是奶茶味，我要试一试 ，right now。
好神奇哦！而且是那种淡淡的奶茶味，因为我之前喝阿萨姆奶茶，我觉得有点过甜，但是它这个不冰的情况下的味道还刚刚好，好神奇啊，好好喝啊！然后最后一件就是这个，当当当当。然后不是说它上面有很多品牌独家入驻吗？其中一个牌子就是这个哈奇，他们家的蜂蜜也是非常非常有名。然后我买的是这个蜂蜜美白养颜口服液9支装。然后这一盒买下来是430块钱，这牌子的东西真的不太便宜，但是独家入驻嘛，你只能在这买到了，淘宝上面都没有什么代购。打开以后是里面9支，我以为很小哎，没想到它一支这么大，哇，一支很大哎。夏天的话就要美白，那美白就要从现在开始。他说喝之前请摇匀，试一下。我现在要把一瓶40多，将近50块钱的口服液给喝掉。好酸哦，又酸又甜的那种梨汁的感觉，感觉自己得到了一个升华了，人民币的升华。然后这个东西呢，我先观望一段时间吧，我先喝，然后如果有非常好的效果，我在微博告诉你们，要把它扔掉了。那这些呢，就是我这次买到的所有产品，接下来就是试吃时间。我先试吃这个麦片吧，我已经把奶倒进去了。它里面就是长这个样子，就是有一些谷物吗还是什么的，然后加上一些果干，好像很多人都把它用来做代餐。好饿哦，看就是这样，有草莓干、苹果干、木瓜、葡萄、哈密瓜、椰子、核桃、玉米啊、小麦啊什么的，感觉很健康的样子呢。与此同时呢，我先开一包薯片来吃一下，开这个芝士的吧。哇，好浓好香的芝士味。这包薯片不便宜哦，10几块钱呢。吃起来没有闻起来这么浓，但是还是很好吃，因为它很薄，然后甜甜咸咸的，味道的话是不会吃腻的那种，很好吃。好，现在吃下，因为我的奶不是那种热的牛奶，是那种冰过的，所以它可能不会泡的那么开。是我喜欢那种，就它有一点自己自带一点甜度，然后跟牛奶的话。喝冰牛奶也不错，因为我本人是比较喜欢吃脆一点的，我不喜欢泡得太软，所以现在是刚刚好，很好吃。我明白有些人为什么会拿来做代餐了，因为你一旦咬了以后就停不下来。好，现在试一下这个薯片就是那种波浪状的了，不是给你吃的，我展示的。哎，走开，波浪状的。然后我觉得没有那个好吃哎，这个太厚了，咬起来口感不是很好。而且这个说是盐味，但没有什么味道。大家可以买这个好好吃，推荐这个，又脆，芝士味又浓，但吃到嘴里又不会很腻，好棒。然后再来一口阿萨姆奶茶，然后我现在很想开这个泡面来试一下，因为沙姨说很好吃。它里面真的有一块好大的豆腐哦，然后就这一小包。现在只要等3分钟，要不我把这个也试了吧。反正吃了就把它吃完了。它里面有一个料包，然后这些干料，还有海苔片，而且它的面条是我很喜欢那种细的面条哎。然后在等泡面的时候，我吃一下这个维生素吧。它是说1天1到10粒随便你吃，但是它好像一袋是120粒，所以我打算吃个10粒的。它是这种透明的黄色小珠子，10粒也没有很多。我10颗直接倒进去，然后它外面是那种柠檬味的包膜，然后含着含着它就化了。然后这个小的泡面好了，它这一大块油豆腐真的看着就觉得好棒。然后还有这种非常非常小的火腿花，应该要试吃一下。它的面好软哦，是那种绵绵软软的那种，很好吃，像那种就是那种淡淡的酱油味。这个面不是我泡的，是它本身就是那种。很绵很软的那种口感，很棒，适合我现在牙不好的时候。试下它这个油豆腐，哇，这盒太好吃了吧！这个豆腐里面不知道是吸收了汤汁，还是说它本身就很甜，哇，这个真的太好吃，我一定要买了送给你们。然后现在试一下这个是长这样，上面会有这种。鱼板还有一些酸笋，它也是酱油味的，然后面是这种拉面的细面，
好开心哦！今天录视频主题竟然这么轻松愉悦，我来试一下。忘记放海苔了，你说怎么看起来少了点什么？它这种吃起来很筋道的那种面很好吃，很有弹性，但是它的味道不会很浓，因为我在日本吃过的便利店里面泡面都非常浓，尤其是那种味增味啊、酱油味都浓到爆炸，就是很咸很咸。但我没想到这次买这2个的味道都很淡嘞。然后现在试一下，跟着它的海苔一起吃。配着海苔吃真的好好吃啊！哇，这2款的汤头真的好清淡哦，一点都不像日本泡面。好，那刚刚试吃了这么多，总的来说呢，我的购物体验真的是非常非常棒的。然后我要推荐就是这2款泡面，然后这个麦片，对。然后还有这个芝士味的薯片，这4个吃的都非常好吃。大家可以在付款的界面，然后下面有个密令，然后输入 JOYCE， 就是我的英文名就可以了。这样你就可以买满199就可以减30块，比他的那个新人注册用户送的那个礼券的力度要更大一点。再重申一遍，用我的密令就可以199减30哦。我感觉这一次买完了以后，我之后又要在上面花很多钱了，因为它这个真的太好吃了。然后我一定要在上面下单买泡面送给你们，如果你们不介意的话。然后大家可以去微博转发这条视频，我会抽2个宝宝，然后送零食礼包，然后再抽1位宝宝300元的购物补贴基金，自费哦。然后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豌豆公主下载，然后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输入我的密令。好了，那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就结束啦，大家快点去转发吧，拜拜，下次视频见。摸不到。